衰仔包。我工作以来坐过这么多次飞机。 嗨，姐妹们，早上好！让我们一起喝一杯金桔水，开启我们的早上。自从上次做了金桔酱呢，各位友友们有积极的给我留言，就是有说金桔酱熬多久，还有就是为什么要把它打成泥。然后今天就边化妆边跟大家说一下。 我们先来上一个这个娇兰的金钻焕彩妆前乳，这一支呢是一个5毫升的，我也不知道这是中样还是小样，是我买那个丝芙兰的盒子里面的。然后那个盒子里面除了妆前乳，还有很多其他的东西，卡诗的护发素呀，然后娇兰妆前乳，还有一些乱七八糟的小样、中样。这个妆前乳呢，它的功能比较单一，就妆前补水，然后让你的妆容比较服帖，没有什么 防晒的那些功能。今天用到的底妆呢，是我双11的时候买的，它这个出来的效果就是奶油肌，它比我之前用的都润。因为现在是秋冬嘛，我就想说换一款这种润一点的粉底液来用，每次差不多用个1泵刚刚好。我买的是它最白色号亮象牙白色，就搭配美妆蛋来用。我的这个金桔酱呢，熬制时间差不多是在12分钟左右。 大家就根据情况来把它熬得变透明了，然后很软烂的时候就可以关火了。这个粉底带一点点那种草本香味，我先上一半脸给大家看一下。 它这个流动性蛮强的，给大家看一下上了一半脸的效果，皮肤确实是还是保留了一些光泽感，遮瑕的效果也蛮好的。接下来上另外一半边脸。另外一个关于金桔酱为什么要打碎呢？是因为我做金桔酱主要是为了泡水喝，然后我觉得这样会方便一些，它更好的和水能够化开嘛。还有就是如果想用它来抹面包，当然弄成泥状是更好铺开的。总之打不打成泥主要看自己，没什么影响。然后我打的时候呢，没有把它打得特别细，我还是保留了一些它的那种颗粒感。好了，全脸已经铺完了，然后手上刚刚用的粉底也刚好也用完。铺完了之后就这个效果，然后感觉脸就是特别的亮。然后因为我是混油皮，我就不喜欢这种特别有光泽感的感觉，所以说我肯定是会用散粉把它给盖住的。如果大家喜欢这种奶油肌光泽感的感觉呢，就这一步完了之后就可以继续上其他的步骤。我还是要把它压一压。 噗噗噗噗噗噗！好了，这种哑光的程度才是我喜欢的底妆。今天眼影的部分呢，用这盘完美日记的玉兔盘。这个盘子我之前跟大家安利过的，它真的很日常，我平时用它也蛮多的。这盘的配色蛮清透的，我真的很喜欢，所以今天又决定来用它化妆。最近我真的很沉迷大地色，今天呢就准备用这边的这个6宫格的大地色系来画一个没那么好欺负 的妆容，一个字就是凶。因为大家看我平时画的妆容还是那种比较的邻家、比较的日常，但是偶尔我们也需要画一些比较凶的妆容，以防遇到什么私的场合啊，我们要有所准备，气势不能输。我们先来用这个颜色给眼皮打个底。 下眼影也铺一点。 接下来蘸取这颗深一点的颜色铺在眼褶内，这2个颜色组合在一起呢，真的超级消肿。再换一把小一点的刷子，然后还是刚刚那个颜色铺在下眼影的尾端，回到这个大刷子再晕染晕染。眼线就很重要了，凶不凶呢？眼线呢占了一半的作用吧，就要画一个稍微挑一点的眼线。 眼线画好了，然后我们画一把扁扁的小刷子，然后在刚刚的眼线上面呢，再铺一下刚刚那个最深的棕色。
再描一下这个下睫毛的根部。提亮的部分呢，我们来用一下这颗猫眼星云来提亮。这颗真的很漂亮，有一种流光琥珀的感觉，很适合现在这个季节氛围。哇，很闪很美。墨彩的部分用这种棕色的眼影笔稍微勾一下。好，我们来夹一下睫毛。再画几根下睫毛。好了，眼妆的部分就画好了，修一下容。 修一下鼻影，腮红今天用这块5号小菊花。今天口红用这支 MAC 的997。好，等我换个衣服回来。苏妈，你要做啥子啊？你要做啥子啊？我问你要做啥子啊？啊？ 喂，你個衰仔煲，上面蒸縮糕，下面賣涼粉，要上景基機去補啊！日頭就屎射爛死，即個懶膠晚都機做壓局，試做軟角下腳。咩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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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好意思，各位友友们，刚刚不是真的在骂大家，给大家开个小小的玩笑。其实我平时特别喜欢看 TVB 的一些剧，从最早看《金枝欲孽》这些开始吧。我觉得说粤语真的挺带感的，希望之后呢有机会可以认真的去学习一下粤语。出门之前呢，再跟大家说一下，上次那个 vlog 里面呢，一不小心在里面吃了2次泡面，然后大家就有给我留言，我都看到了，经常吃泡面不太健康什么的。其实我想跟大家说一下，我说实话，我1个月吃泡面最多也就2、3次。然后上一次呢，因为拍视频嘛，我就想给大家多展现一点东西，正好就把2次吃泡面的都剪进去了。而且，其实我想要跟大家表达和传达的东西就是，即使大家是独居在家，没有太多的时间去做一顿完整的饭，但是呢，大家依然可以在吃一些速食产品的时候多花一点心思，因为大家能够看到我，如果是要吃泡面，我是一定不会只吃泡面，我一定会让它营养均衡起来，会加入菜呀、蛋呀、肉这些。不过大家的意见我真的有收到，我之后也会少吃一点这种不太健康的方便食品，多给大家传达一些积极、阳光、正面的东西。请大家原谅我，我没有发挥好。嗨，大家好，我是你们小新，今天呢准备跟大家分享一个很好喝的果蔬汁，之前有跟大家提到过的，现在开始做吧。当当当，要准备的东西就是香梨儿4个和半个柠檬，先来把它们切一切。香梨的水分很多，所以很适合用来榨汁儿。柠檬呢，一定要保留它的皮儿一起榨。当当，这样一杯好喝的果汁就完成了。这个配方是我自从买了这种榨汁机之后喝到过最好喝的一种配方了。它是酸酸甜甜的，又非常非常的清爽。如果大家喜欢甜一点，就多放一点香梨；喜欢酸一点的，就多放一点柠檬汁在里面。它好喝的一个秘诀就是柠檬一定要连着皮儿一起榨。就榨完了之后呢，这果汁其实上面会有一层柠檬皮的那个油脂，很香很香很香。巴斯的贝，友友们在家 get 起来吧！今天用这个上次买的泰式酸辣汤来煮一锅清理冰箱的东西。这个很方便，它不需要调味，直接加入肉和蔬菜就可以了。里面就是一个这样的调味包。今天要清理的冰箱食材就是饺子、鱼饼、3月瓜、扇贝和丸子。
啦，今天的午餐就完成了，我还打了一个蘸水来尝一下。汤很好喝，酸酸辣辣的。This could be real life. Staying up through the night, talking about how we could see how this thing's gonna play out. We don't think down the road, living it now. And boy, you got me thinking this could be real life. Lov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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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ike love, love, love. 嗨，友友们，我现在呢准备来搞一个装饰的东西。这个画框呢，我买了蛮久了，但是我一直没有买到合适的画纸。然后我买到的就是文具店里最大的纸就这么大，但是还是不够这个画框的大小。所以我想着干脆把它弄来做一个别的东西。然后刚刚我就翻出来了我的这些，全部都是我曾经做过的机票。我感觉我是有收集癖吧，就是这些东西我都不会扔。有和我一样的友友们吗？请在弹幕里举手。就打算把它们弄到这个画框里面去。然后把它摆在家里的某个地方吧，我觉得这样还蛮有意思的。我们一起来动手吧。真的是平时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我工作以来坐过这么多次飞机，真的是我自己都想跟自己说一句 respect。当当当当，然后这个画框我先给它整理一下，蓝色、灰色、绿色这种灰白色分在一起，这个非主流颜色。好啦，基本上就是这些了。后面的背扣全部扣上，当当当当，这已经完成了。这就是正大厦的江山，牛不牛？我觉得真的好好看哦。姐妹们觉得摆在这里怎么样？我觉得这个我可能需要再规划一下。它直接这样摆的话，我觉得缺少了一些美感。我先这样子放着吧，大家有没有什么好的意见也可以给我哟。